爸妈妈，你们在吃什么呀？我们在吃山核桃，它的壳很硬，要用锤子才能敲开。哇塞！妹妹，你在干嘛呀？我想吃山核桃，但是我敲不开。我帮你打开，这很容易。啊，你看，我用牙齿一下就咬开了。可可的牙齿真厉害。我帮你把这些核桃全都咬开。怎么回事？可可用牙齿咬核桃，牙齿断掉了。小赛罗，你干嘛抢我的核桃？我是想告诉你，不能用牙齿咬坚果啊！你看，我的牙齿就是咬坚果断掉的。哦，小赛罗，你说的很有道理，谢谢你告诉我不可以用牙齿咬坚果，我会保护好牙齿的。